哎，那个车别走了，停车收费啊！哦，哎呦我这压我的脚了！你干啥分啊？我说你压了我的脚了！啥？你的车轮子正好压我脚上了，你可知道？你看我这耳朵聋了，我都听不见你分啊！你说的啥？你再说一遍。你站好说，别慌啊！要驾驶证了，来，你看我的驾驶证上是几个才考的？我管你这孩子啥时候考的证呢？你压了我的脚了，你可知道？我的脚疼，脚！你要吃药啊？你等我下，让我拿个助听器啊！我这耳朵不好使，我听不见。来，你说吧。你压了我的脚了啊！你对着这个眼说，我等我听见了啊！你这车轱辘子压了我的脚了！哎呦，压了脚了！我搁这个合玩半天，你没看见吗？给人家车挪挪。不好意思，压了你的脚了，过来，我给你捞出来。你别捞，我叫车挪，叫车挪一边子去。好，我给你挪车，我给你抬一边子去啊。你搁这个抬啥呀？叫车开一边子不也行了吗？你脑子有病似的你！叫你的车往前挪一点，我不都出来了吗？快一点！好，我知道，我给你挪。我都说你这孩子可是有病似的。啥？千斤顶？我知道了，上千斤顶。你不说还真忘了。我有这儿，来，我给你顶进来啊！你直接叫车开走，我不都出来了吗？你别晃眼，我这摇出来。你搁这个摇啥摇？叫你的车往前挪一点，得给你说多少遍？你往前开一点，我这脚不都出来了吗？啊！抓紧时间往前开，赶紧往前开，马上我脚疼的受不了了。好，哎呦喂，终于出来了啊！又压了我的脚了。我的乖乖的一辈儿，我记个咱的倒霉。咋弄嘞？可是跟他压的太时间长了，脚麻了。来，你耳朵聋，你眼也瞎吗？你看你又压我的脚了，看见吗？不好意思，刚才我没看清了，我再往前开一点啊！赶紧抓紧时间，快点开走。哎呦，我的脚，这回也行了，压2下子。哎呦，哇，哎呀，幸好我这冬天穿的鞋厚，要不然非得夜熊。哎呀，你夹我的手了！啥？你去解手啊？那你去吧，我先走了啊，几个不好意思啊。我不是解手，是你夹我的手了，可知道？毁了，这孩子这个聋子咋的？我的天呐，停车不管，你夹我的手了！我也不知道你这孩子驾照咋考的，停车！各位老乡，看最赚最实惠的配音，请关注亳州最实惠，微信搜索公众号亳州最实惠，搜到之后一关注就齐，别忘了转发右下角，给俺点个好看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